Dear friends, good morning. Such a beautiful, beautiful morning. Long time no see, right? You see, I have such a... I got so much tanned, right? 太阳晒得太厉害了。天气特别特别的，加州的天特别特别的，阳光特别足，而且这个周末我们去骑自行车，全家一起骑自行车，所以晒得很厉害。另外我也天天去游泳，差不多天天，只是昨天前天我们没有定上。这个是新的，今天化妆主要是为了用这个， so we will use it. On va prendre ça parce que c'est tellement joli. J'étais une fois, j'ai essayé la couleur. C'est un peu trop foncé. C'est parfait. Donc il faut mélanger avec les couleurs plus moins foncées, plus claires, n'est-ce pas? Là, on continue. 这个也是我每一次买。我不是每一次买，就有一次买的这个颜色太深了，所以把它深的颜色和浅的颜色混在一起，这样有一个中性一点的颜色。就希望把它早一点用完了。Je veux qu'il a fini, je veux finir, je veux le finir le plus tôt possible, mais ça prend du temps. Et j'ai pas, ça prend tellement.You are who you are. Makeup does not make you a pretty person. Well, maybe. If you are to the level of a very, very high level makeup artist, you can make a difference.This is for everything. So, 放假了，也不用早起床，也不用出门见人，每天不刷牙不洗脸。不是不刷牙，不刷牙不舒服。每天也不洗脸，不是不洗脸。有的时候真的不洗脸，等到下午才洗脸，真丢脸。不刷牙不洗脸，或者是，反正生活没有什么规律。所以今天我就想，干脆。
咱们今天把今天的日子当回事儿，把今天当回事儿。昨天不说昨天了，今天就说今天的，要不然就这么，要不然真的就自己都觉得不好意思的这么懒。积极一点，生活要有点积极性，要不然生活要有点规律。放假你还真找不着什么事儿，也可以没事找事儿，又不想找没用的其他的太多的事儿。懒就有懒的结果，懒就有懒的报应。我现在就在吃懒的报应，那就自己慢慢过，别把自己太当回事。孩子把自己当人了，哎呀，瞧瞧，孩子把自个儿当人了。我那天听说，说这个化妆啊，颜色一浅就显得老。你别说，还真是。人年轻的时候，颜色重；最小的时候颜色浅，然后十七八岁、二三十岁，那个时候。头发黑，眉毛黑，眼睛大，什么都是特别的，特别的冲，特别的强势。然后等你老了，这个颜色就浅了，什么都淡，人生也看淡。眉毛淡了，头发白了，然后壮疙瘩也没了，人就缺了这个个性，还缺了这个青春的这股冲劲儿。这是为什么？化妆的时候，有时候你故意把眉毛弄深一点，这样显得你年轻，但是你要是弄得太深了，也不对，对不对？所以年轻人和老年人化妆有一个很大的不一样。你看那个老派的化妆，那个眉毛，呵，柳叶眉，描的特细，啾啾，高高的，条条的。第一，它显出时代性的老；第二，它也的确是显得人缺乏这种年轻人这种本身的壮气。所以化妆的时候适不当的调着点，别给自己画了专门用这种老太太的画吧，对不对？要重一点。因为我们本身没有这么多颜色，年轻的时候你可以随便消费自己，你可以用浅的颜色 ，no， 可以不化妆，因为你本身就很浓重。实际上，化妆不化妆，抹不抹。没有什么能够代替青春本身的美，从那种不可抑制的能量中，荷尔蒙朝气中，麻烦中冒出来的那种
青春横溢都溢出来了，都漾出来了那种，那是不能取代，那才是真正的美，也不见得是真正的美，那是一种很真实的一种状态，等你老了你就开始羡慕。这是为什么年轻的人可以用不用口红，只用不用唇彩，不用颜色，只用肉色肤色的口红，因为他本身年轻，他不需要别的再给他压住这个年纪。但是等到你年纪大了，你就需要一些颜色把自己给调起来，现在就显得特别特别的老，没精神。来，我们看看这个口红，多好看，有一点重，我发现它有一点重，我要轻轻的。来，我们试试看，这上头还有 ，Oh my goodness， 这里头有 catkin， 有名字。这个是 matte， 这个是这个是无光的，所以你不想让它这么无光，这么暗，对不对？所以这个是橘色的，太橘色了，所以两个在一起可能能调一下。我应该还有一个粉红色的。来试试看，它本身是黄色系列的，我觉得这个可能好一点。你看啊，这个本身靠近了，所以用一个不同一点的，用一个粉色一点。这个是 lip balm， 本身没有颜色，这样它就用掉了一些这个颜色。就轻一点，我觉得。还挺厉害的。再站走一些。现在好一点，差不多都跑掉了。用它做一层底色基础的颜色，然后在上面再加一些。这个是我的想法，这个比我想象的颜色要重。放一两次没关系，好的，就是这样的了。再见 ，I love you, I really do， 嘟嘟嘟嘟嘟嘟嘟 ，Bye bye friends， 阿花。